老婆，饭做好没？饿死了！马上马上！老婆，给我倒杯水。老婆，手机没电了，充电器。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！老婆，好饿，给我筷子快！怎么这么咸啊？我刚刚一着急，笨死了！你一个女人连饭都做不好。你饿了就先吃一口吧。我在楼下就听见你们吵了，你跟我儿子喊什么喊？婆婆，我没有两个菜，你还能做成这样？我儿子说你两句，你还顶嘴？哎呀，妈，好了，别生气了，我原谅他了啊。现在你开着我的车，拿着我的卡，你去吃最好的，买最好的。你要是不刷爆了，你就别给我回来。哪有这样的儿媳妇？还真拿自己当保姆了。还有，以后能动手的，你就别动口。有虾呢，嗯，妈做，快尝尝。儿媳妇儿，干嘛呢？这是给我儿子准备的。假装自由的枷锁，你最后成为了妈。你放我媳妇包干嘛了？这平平的买这买那的，我不得看看包里有多少钱啊？有你这样的儿媳妇吗？啊，你看看你做的什么饭呢？在吃坏了我儿子。出去出去出去。我的儿媳妇能不能吃带壳的虾？都给你包好了，快吃。还这么一点钱呢？你家老公怎么打你的呀？这样才够花呀。妈，我老婆做饭多好吃啊。你是什么东西啊？我儿媳妇上一天班多累呀、啊、回来还得给你做饭。她在家也是宝贝女儿，凭什么到这来伺候你？以后她要是擅自厨房，我不爽，我抽你。过来，学着点，以后你做饭。我说你两句怎么了？这是我家，你愿意待就待，不待就走。离婚，我受够了，怎么回事，儿媳妇？你跟我儿子喊什么？妈，我玩会儿游戏，他都不让。那是玩一会儿游戏吗？每天洗衣做饭，每天接孩子上下学，哪一件不是我做的？哎呦呦，我这儿媳妇终于说心里话了，合着你嫁到我们家来，那就是等着吃干饭呢。妈，你管他那么多干嘛？让他走啊，走。那行啊，儿子，以后你也别老玩游戏，行了，别吵了。我不，我不。哎呀，我给你个台阶下，你还没完了是吧？来来来，收拾东西，收拾东西，也不看看自己啥条件，离了你。我们还找不到更好的呢。妈，滚！婆婆，婆婆，我肚子有点疼，能给我倒杯热水吗？喂，儿子，什么？脚崴了？行行行，在这等着我啊！你说你肚子疼多大点事儿啊？你老公脚崴了？啊，严重吗？那你快去看看吧。老是吃那冰淇淋，那玩意儿吃多了你着凉不说，多贵呀、啊！你肚子不疼谁疼？长点记性吧你。果然还是儿子重要，儿媳妇永远是外人。当你的眼睛眯着笑，当你喝可乐，当你唱，来喝点红糖水。要是还不舒服呀，咱们去医院啊。谢谢妈，我老公他怎么了？他一个大男人崴个脚，还妈呀妈的！你呀、啊，才需要我照顾你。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。儿媳妇，吃饭吃饭。就这么两个菜，你也太会过日子了吧？你看看别人家的婆婆，都是带儿媳妇去吃火锅。别人家的婆婆。妈，吃饭了。儿媳妇儿了，怎么弄那么多的菜呀？放那么多的肉，会不会过日子了？儿子，快吃吧，我可舍不得吃。跟我儿子洗几天衣服怎么那么慢？做完饭碗都没洗，慢手慢脚。哎呀，你会不会洗碗呢？开这么大的水，放那么多洗洁精，什么活都干不好。气死！我们家儿媳妇儿。懒呐，结了婚还打扮，天天花我们家的钱。你看老王家那儿媳妇，穿着长，花30多块买条裙子，穿着比他还好看。想要别人家的婆婆是吗？走，吃。
受过的。正是因为自己经历过，才不愿意让我的儿媳妇感同身受，所以我要努力成为那个好老婆。今天我生日，陪我去逛街吧。哎呀，这哪天不能过，烦死了。不是说好去吃火锅的吗？儿媳妇，妈妈，你跟我儿子吵什么吵？不是说了吗？能动手你就别动手。哦，走，我带你逛街去。所有适合我儿媳妇的产品都给我来一套。所有的吗？今天她过生日，我高兴。你看你妆都花了，做我的儿媳妇儿可不能丢人。咱们用这个完美日记以缎粉顶住，非常丝滑好出彩，上妆更柔滑。这补完妆以后啊，就跟刚上妆一样，防水还防油。现在就算是吃最大的火锅，也不会脱妆了。哇，走，吃火锅去。老婆，你这穿这么短出门想让谁撩啊？我就是和闺蜜逛个街。哟，去海滩逛街啊？你怎么不穿比基尼啊？不是你儿媳妇，你冲儿子喊什么喊？妈，你看他穿成这样还要出去逛街，丢人呐！你要是穿成这样出门，你把我家的脸都丢尽了。我闭嘴，我去换套衣服，我要穿到你出门再叫我穿。对，看到我的造型。看看你，看看你，你小心上线的。